这是北大西洋最惨烈的生命绞杀现场，数万只海鸟如黑色箭雨般俯冲而下，尖叫声刺破苍穹。这也是一场有组织有预谋的联合围猎，海陆空三方猎食者循着生命的信号集结，在西伯利亚共同上演了这场星球上最大规模、最为壮观的海洋盛宴。每年5至6月，纽芬兰的这片海域变成了猎食者的狂欢场。海鸥是最早的探路者，成群结队盘踞在礁石之上，锐利的目光死死锁定海面的异动。山脊另一侧，近100万只海雀早已蓄势待发，黑压压的种群让岩壁失去了原本的色泽，就连远渡重洋的尖鸟也从非洲大陆千里迢迢赶来，加入这场等待已久的盛宴。海面之下，杀机同样在蔓延，数万头海豚劈开浪花，形成银色的迁徙洪流向岛屿逼近，数千头海狮紧随其后，肥厚的旗帜拍打着水面，激起阵阵涟漪。深海之中，金枪鱼如银色闪电般穿梭，锁定着最终的目标。而作为海洋巨无霸的座头鲸，正历经3200公里的长途迁徙赶来，他们的抵达宣告这场猎食盛会的所有参与者已悉数就位。令所有猎食者趋之若鹜的原因，就藏在海浪下的海带丛中，那是数以10亿计的银色毛鳞鱼，每一条雌鱼的腹腔内都孕育着近2万颗珍贵的鱼卵。如同海龟对产卵地的执着，毛鳞鱼必须抵达岸边的沙滩完成繁衍。这条产卵之路从一开始就注定是一场以生命为代价的突围。当庞大的毛鳞鱼群从海带丛中涌出，刚抵达的座头鲸便率先吹响了进攻的号角。经过数月的迁徙跋涉，座头鲸早已饥肠辘辘，巨大的鲸口猛然张开，一次吞噬便有上万条毛鳞鱼葬身其中。喷薄而出的水柱里散落着细碎的银鳞。毛鳞鱼群深知使命在肩，绝不可能轻易沦为猎物。刚躲过鲸口的围剿，数千头海狮便已形成包围圈，发起猛烈进攻。危急关头，毛鳞鱼展现出惊人的协作本能，整个鱼群迅速收缩，凝结成巨大的银色鱼球，将携带鱼卵的雌鱼牢牢护在核心，外层则由雄鱼组成坚固的防御壁垒。即便海狮用尖牙不断撕咬，金枪鱼来回的穿梭突袭，这道用血肉铸成的防线却始终屹立不倒。见常规进攻无法突破防线，金枪鱼竟试图从鱼球缝隙中穿插搅局，妄图打乱毛鳞鱼的阵脚。但他们显然低估了毛鳞鱼的应变能力，即便鱼球短暂被冲散，种群也能在0.005秒内迅速重组，再次将雌鱼严密保护起来。守护雌鱼，保障鱼卵安全，早已是雄鱼刻在基因里的信仰，哪怕付出生命代价也绝不退缩。久攻不下的海狮与金枪鱼索性联合了海豚、鲨鱼等猎食者，组成临时同盟，对鱼群展开全方位围剿。各路天敌轮番上阵，原本坚不可摧的鱼球防线逐渐失守，上百万条毛鳞鱼在这场联合绞杀中丧命，海水被血色与银鳞染成了诡异的色调。幸存的毛鳞鱼群被不断逼向浅海，而空中的猎食者早已按捺不住，数万只海鸟同时振翅升空，形成遮天蔽日的黑色云团，以急速俯冲扎入水中，尖锐的喙精准雕中目标，水面上的灵光与血迹不断扩散。短短数十分钟，又有10几万条毛鳞鱼沦为海鸟的美餐。最后的突围开始了，幸存的毛鳞鱼借着涨潮的推力，一波波冲向岸边的沙滩。打头阵的依旧是雄鱼，他们明知前方是海鸥的尖喙与干涸的绝境，却依然义无反顾。在雄鱼吸引天敌注意力的短暂10几秒内，雌鱼必须抓紧时间完成产卵。鱼卵刚粘附在沙粒上，雄鱼便争相上前受精。它们必须赶在退潮前完成使命，否则就会被烈日晒成鱼干。许多雄鱼来不及退回海中，要么被海鸟捕食，要么在沙滩上耗尽生命，
即便雌鱼侥幸被海浪带回海中，也因产卵耗尽体力，存活率不足30%。退潮过后，沙滩上布满了晶莹剔透的鱼卵。2周后，幼鱼顺利孵化，借着涨潮的力量重返海洋。曾经，海浪将他们的父母推向浅滩的生死场，如今海浪又将新的生命带回广阔的大海，完成这场生命的循环与传承。